你们刚才是让我去帮你们找白。白公子是吗？对对对对，白公子，白家的大公子。你说你干也不去呀？找什么白公子啊？我也是单身的，我替你顶，是吧？女儿，你看这位公子长得也挺英俊的，挺就英了吧？怎么样啊？我才不要呢，我只要白公子。不是，你就硬了吧？我这样你还看不上我啊？看不上你，我们姑娘眼光高。行，算我自作多情了啊！我给你找白公子。公子，这边，白公子在那边呢。我现在不敢出去，我等会儿就给你找啊。你看我们姑娘都等急了。哦。你再看看我真的不行吗？公子，你来，我只要老身再嘱咐你。头一次被人嫌弃。生气了，走了。